刚刚哪个家电化的吗？等一下，有吗？这群被资本主义洗脑了，就是丑到很生气。人家。嗨，我是组长杨纯玉，我是广电三袁正兴，我是组员。组员李逸轩，组员柯梦纯，组员洪熙宇。你在客气什么？音效组的工作呢，就是我们会分有音效跟衬乐、配乐，然后我们会分开来设计，然后想怎么样符合剧本，我们会烘托整个剧情的进展或者跟角色有什么关系，然后尽量可以在不被观众发现或是刻意被观众发现的地方上推进剧情。然后组长的部分就是要统合大家的一些想法，然后在这些想法里面找到一个平衡点，然后再去跟导演，然后还有其他组的组长一起讨论。就是我们会主要以音效的方式来呈现，然后会在音效上面做一点变化的设计，这样。对。因为自己不会做，所以你要找到一个别人做好的，完全贴合你想象的样子，就会花很长的时间，就要试听各种版本。会听到耳朵疲劳，就是听到最后就会不知道到底这首曲子是怎么样，就会觉得好像刚听了10首都差不多。就是上学期也都在听古典乐，然后我会觉得，等这出戏结束之后，我可能1年内都不会想再听到任何古典乐。突然觉得自己的生活很有格调，不会吗？一点都没有。QLab 就是一个走 Q 的软体，那它是只有在 macOS 有提供这样的服务。他选英文，所以你要先看懂那英文是什么，然后才有办法去调整你要的东西。还要把那个麦高芬音效小教室的影片一直狂看，一直狂看。我第一次收到大家的 QLab 档之后，我点开的是头上3个问号，就是我不知道他们写什么东西。为什么？就是那当很多人用 Windows 好，我知道为什么，我这里有3个人都 Mac， 但是就很麻烦啊，我每个礼拜都要跟剧场借电脑，为什么不能用 Windows？而且苹果电脑很难用苹果电脑比较人性，哪里人性？没有它用久之后就会比较人性。我不同城市都开不同桌面。要的，这点我知道。就一直听李文哲在塞奶啊，他就在侧台，然后说哦，我的脚又抽筋了，一直看不到 Q 标怎么对那个音乐。而且因为走的时候里面听不到，所以就都不知道自己在按对了，然后就觉得紧张。我的话应该就是当我认真要讲一件事情，但都没有任何人在听的时候，然后我就会觉得很生气。就是报告的时候觉得那个对方做的 PPT 太丑了，就是丑到很生气，就不知道该怎么办。野蛮人这出戏蛮好看的，人家好喜欢哦。结尾很棒，尽力了。它是一个很流畅的，让演员从一个状态到另一个状态，然后这中间几乎是没有什么断层的，然后这是剧本很厉害的地方。然后这件事情在演员的表演张力上面是，我觉得是非常值得来看。感觉来看完之后会发现，其实自己跟剧里面的角色某些方面还蛮像的。他可能就是真的每个人身上都会有，但是你愿不愿意接受你有这样的一面？就我会常常因为一些小事生气，我很容易常常穿着兽皮到处跑来跑去。受体是什么？就是你年纪跟他有差距。